陪出去陪伊录碟，藏人小朋友学藏文拼音班。世界松就30个辅音字母。嘎哇柱子，卡嘴巴，卡ra怎么人，卡人什么？我架拉加拉物品东西，恰卡巴恰嘎巴蚱蜢蝗虫，茶茶娘鱼，大拉达拉棕榈树，他妈他妈，最后塔拉落江，拿差疾病，爸怕父亲爸爸，怕也是个游啦鱼，喝鱼，故乡，爬卡拉的浪啊浪，爬浪，黄牛，妈阿妈母亲，妈妈，炸起咕叽，叽，老鼠，叉拉什咕噜，马，叉鲁马，柑橘，茶，头把怎么背，毛扎那如左塔嘴，康啊康，边最康，图书馆，娃，马那如魔，瓦猫，狐狸，虾起咕洗，马起咕咪，洗咪，猫咪，啥吃，那如鹅，妈妈，牛奶。
牙，考亚卡 yak yak， 牦牛。ra ra， 山羊。lá lá， 帕小丢扑卡 puk la puk， 萝卜。下下，肉。萨萨，土地。哈麻哈整波黑，马黑。水牛。啊啊，毛恰那如丘卡丘克，am丘克，耳朵。